我们有一个预测的模型，6月或者6月差不多了，就现在是到高峰。目前呢，它的变异株吧叫 XDV1，传染性还是强的，诊治病例就相对是弱一些。开始的症状是差不多的，发烧啊，头疼啊，全身疲劳啊，嗓子疼啊，好像到拉嗓子那个症状更明显一些。另外咳嗽也多一些。现在排号的各个科室的门口都排满了人，真的是莫名。看看这人太多了，因为好久没来医院了吧，真的被这个场面给震撼到了。没想到现在这种比较好的医院看病的人这么多，真的是没想到，超乎我的想象。有的人可能看个病早上8点钟来了，可能11点多、12点，像我的排上号就不错。所以这个看病的太多了。今天来到了我们这个玉皇顶医院哈，我的个妈呀，我真的体会到这个医院的这个人流量啊，感觉比现在的火车站的人还要多呀。看大家这个看病举号的人太多了，我终于体验到什么叫做什么看病难、看病贵。咱看病贵咱还不说啊，就是这看病难，因为人太多了嘛，你排个号取个号，然后再等医生看病，这个时间估计啊没有几个小时，可能也是排不到的。坐上来看不见。啊，有没有那么难？没有，就会弄出来。2025年我又阳了，这次是新冠加甲流吧，喉咙超级痛，吞口水太痛了，而且半夜发烧，老是几个小时以后又发烧，头痛，身上痛，全身都痛，前几天都爬不起来，感觉吞那个药片吞到这里都已经烤得好痛，然后又是一直流鼻涕、打喷嚏，3天过后，现在又变得越来越咳嗽了，喉咙太痛了，又痛，又觉得嗓子痒。2022年疫情刚过去3年了，还在被阳，又加上这个甲流感冒，实在是太严重了。这一次是我有史以来感觉最严重的一次，喉咙太痛了，咽口水都很难，又不想吃东西，一天想睡觉，但是又睡不好，半夜总是被惊醒，然后被痛醒。妈呀，不是会呀，鸡鸭鸭哟，记得了没？我知道了，我再多喝水，又吃药。记得。我们这2天都是全程戴口罩，我都不敢戴下来，因为家里面有几个小孩，我好害怕把他们传了。妈妈，我照顾你。我在注意，我在注意，我在注意了，我在注意哦。你照顾我呀？好的。妈妈，没事，我保护你，把病毒赶走。谢谢儿子。我爱你。我也爱你。会保护妈妈。谢谢妹妹。我们都要保护自己哟，要有一个健康的好身体。对，我们都要保护自己的身体。对哟。听说新冠又严重了，最近的话，很多感染发烧的话都是因为新冠，很多那种公众号啊都提醒说大家一定要戴口罩，包括我们那个小孩的学校也发出来了，要大家戴口罩。然后我前2天看到那个新闻的时候，我还在想，大家现在怎么知道自己就是新冠呢？因为现在又没有做那个核酸检测，然后没2天，你看我这嗓子它就哑了。是我这嗓子自从第一次阳完以后，不知道算不算阳后的那个后遗症，反正就没好过。这一边嗓子的话就特别敏感，完全嗑不了瓜子那些。以前过年的时候我还是蛮喜欢嗑瓜子的，现在完全嗑不了，嗑一小把瓜子的话，那个嗓子就痒得不行。所以是不是都很好奇为什么我没更新也没直播？因为
住院啦，新冠肺炎了，老铁，做好防护啊，别感冒啊，一直感冒一直发烧，然后我阳了，姐妹们，抽到奖的姐妹过2天给你们发货哈，给你们发礼物。这2天出门的时候一定要戴上口罩。我第1天的时候以为自己鼻炎犯了，鼻子有点不舒服。第2天早上醒来的时候，嗓子就咳出了黄痰，有点恶心。然后到下午的时候就感觉头有点晕，身上有点冷。那个时候我量体温是36.9度，还没烧呢。我说应该没事儿吧。到第3天的时候，我现在刚才量了一下，体温是38.3度，整个人头晕、头疼、嗓子不舒服，现在开始伴有一点咳嗽，所以大家出门一定要戴上口罩。这2天好多人都阳了，我闺蜜已经阳完了，等我好了以后给姐妹们发礼物啊！拜拜，我要睡觉了。坏消息，新冠又活跃了。好消息，此次新冠流行不会持续太久。根据中国疾控中心报道显示，全国多地出现新冠流行趋势。4月以来，全国新冠阳性率持续上升。目前南方省份的阳性检测率比北方高，不过大家不用太担心，有些省份出现阳性，但疫情增幅趋缓。专家表示道，此次新冠流行不会持续太久，在出入人群较多时，建议大家多戴口罩、勤洗手。免疫力低下或敏感人群出现不适症状，及时到医院就医。有不少网友已经陆陆续续出现症状，所以大家出门还是要多注意、多防护，保护好自己。现在网传陈奕迅在 ins 上发文报平安，说他能吃叉烧肉了。后台有很多粉丝朋友私信我说，能不能再帮他起个启门盘，看一下他现在究竟本人有没有好转。我也很希望我看了这么多年的奇门，特别希望我这一次看的盘是错的，是失准的。我刚刚开了一个门课盘来看，其实跟我早上开的盘是差不多的。他现在肺部感染的话，从奇门上看还是很严重。他本人现在落的宫位也不好，所以说现在状态比较糟糕。包括他现在家里人也是比较着急，从奇门上看的话是没有心思去回应这些事情。所以我还是特别希望我这一次的断盘是我从业这么多年来第一次，我特别希望自己断的是不准的，特别希望自己是失准的一次。所以我们作为粉丝还是静待他本人的官方消息吧。给大家分享一个对咱们来说算是息息相关的一个新闻，是专家提醒，新冠当前正处于小波峰。根据中国疾控中心数据，监测期内阳性率均列南北方省份门急诊流感样病例的首位，住院严重急性呼吸道感染病例中，新冠阳性率为南方省份第2位，北方省份第3位。近1个月来，新冠阳性率再次上升。专家提示，目前正处于新冠阳性率的小波峰，民众注意感染风险。李聪腾注意到此次新冠感染，年轻人一般3到5天就能缓解了，老年人可能需要5到7天。他特别提醒，老年人中免疫力低下的、有慢性基础疾病的，仍然有重症风险，肿瘤晚期，然后器官移植、免疫严重下降的人群也有重症风险。唐荣山建议，在人群聚集的地方，多次感染过新冠的人，以往感染时症状较重的人，免疫力低下的慢性病患者，应戴口罩、勤洗手。敏感人群也要注意一下。我这类人群口罩戴好，做好防护。听说新冠又回来了，前段时间陈奕迅因感染新冠停止了演唱会，那我前段时间也感冒了，我倒是没有测但是我感觉应该是新冠，鼻塞、流鼻涕、头疼、低热、浑身关节疼，然后到最后就是没有味觉的。但是我这次好得很快，大概也就1周的时间吧，我就康复了。这个过程我也没吃什么特效药，我就是好好吃饭，好好睡觉，就这2点。我们千万不要嘚瑟，一定要好好睡觉，不要熬夜，千万不要熬夜。然后我在睡觉之前呢，我会吃一粒缓解感冒症状的这个感冒药，这样的话我觉得会让我睡得比较安稳，睡眠质量比较好。事实也是这样的，我这次生病，我每天晚上睡得都很好，不像以前一到晚上特别的难受，会醒好几次。我这次却没有，每天晚上都是一觉睡到天亮。第二个呢，就是好好吃饭，一定不要因为说我感冒了，胃口不好，然后我就不吃了，一定要吃优质蛋白，鸡蛋呀、鱼呀、蔬菜都要吃，这样你营养跟得上，你好的就很快。所以虽然新冠回来了，我们也不必要恐慌。